衣服脱了，脱了，把衣服脱掉，脱掉一片。哦，侧面又看不清你是谁，这是你紧张。手不要使这么大劲，一手使劲管什么用？一手使劲能过来吗？不要使劲，胳膊也不要使劲，往下放。哎，对，哎，往上靠，抬头，吸气。年轻人看不怕感冒。这个啊。你上吧，你上吧，你上，脱了上，你脱了上，别脱了，我的这个教学效果最好。没得奉献，配合一下，教学效果脱一个也。有向上就是要配合一下啊。对呀，不做出点牺牲怎么行？放松脖子，看现在，好，慢慢。哎，放松，放松不行，哎。擦眼睛。好了，没，现在很多头部上很多都是那个啥，以前我们这过来过。你看起头横一块嘛来。是吗？对，是推荐效果的。啊，摸一下那个效果。累吗？看不出上这个对吧？背先放松。还有吗？这个啊，这个手法呢，江女同志做的，医生做的，女医生做的，有生做的，平时那个成语。做东西的时候用掌根做，因为什么？但是你用掌根做太疼了，用这个你不会疼的。哎，等会儿，挺胸啊，抬头，对，啊，徐老师多高兴。好了吧？好了，是手型啊，这样的，手指冲下，你来吧，来，头别动，你这个受伤，卡住，对吗？这时候动作必须要手臂放松，放在我的手上，来，哎，手臂放松啊，动作必须要慢，要缓，慢慢的。好像想了吧？连腿都使上劲儿了，你看你的脚，放松，对。哎，哎，你看，这时候啊，一体才有感觉了。好像想了一些办法。对，你看，对吧？那前后摇都可以。感觉到了吗？哎，做什么你也不要紧。好了，赶快脱衣服。但是我和您说最简单的一个道理啊，大家如果要想学最简单一个道理，你知道什么道理吗？别急。第一个是不要急，第二个最关键的一点，你知道什么吗？放松，非常好。不是病人要放松，而是你要放松。对，这块道理。对，你知道吗？并不是现在那个你要用多大的力量去做，你必须得放松了。你放松的时候，病人才会放松。对，你首先就紧张，一上手以后，那手和钳子似的，那病人的感觉就，对，是吗？有道理。非常温柔，对不对？哎，对，是吗？有点疼吧？就这点吧，是吧？是。看上头有吗？这儿有吗？再稍微有一点。这点呢？上去了。这边的。舒适，很轻微的。这是反向。不许使劲儿哈！哎，你要使劲儿，我就不扳你了，知道吗？来，弯腰。哎，好，来，跟我走，好了。有没有声音？来，起手吧，有没有声音？来，不用了，来。
这个还有吗？这个稍微有点。很稍微有点。到这个拎一下，提一下的，轻轻的晃，提一下，有提的，顺着的啊，这提不起来。就是把那个它这个它起的提，到上，它是把那个刚好赶到那个角度上，不好干。还弯腰，吸气。来，别，放松走，跟我走，出。麻了一点。还有吗？这个有没了？颈椎也可以做一做嘛。批发感化。对呀啊。差不多，看你风大一点。他在规矩4000多，这个点，我们的规矩的，对吧？这个过程，比其他这个情况，真的菜实际的，这个菜刚打完。带着表挂着可不管啊，那不是我的问题。呵，绷着劲儿。好点。再来一遍。我就这一个地，第二种做呢？松手啊！低头，跟我转，吸气，哎。什么？还有一，刚才是往健侧走，现在要换侧走。手放松，你的手必须得放松啊！你不放松的话，你就多受点。听好了吧？什么？谁来做这一下？来，放松。同时这个往前啊，对，你不能跑到这儿来啊，对吧？你不能跑这儿来啊，你得跑到这儿来。怎么好用力就怎么用，成水平了，平行的。哎，这回有点好了吗？是不是啊？就站这么远，我就站在这边上啊。哇，所以这是矫正第几节？这是第二，矫正好一节。是啊，那是23级半。好了，小的不行。第二，演示一下。你看有弓弯腰，对吧？哎，你看看两面底下关节就完了，其实一个拿手机摸就完了嘛。底下关节还不好，对吗？对不对？底下关节还确实有毛病。老师为什么想让底下关节呢？这确实有毛病。文化革命的时候摔个跤，哇，那个晒的哇！这个贴大字报的时候，红卫兵往底下关节下去了，贴着一大字。你看到他的后头那个前托底下关节，后头的前托不管它。
摸那两侧底下关节，首先就是看两侧底下关节平不平，对吧？你顺着底下关节那个关节，底下关节那个关节面摸一下，看看平不平，你就知道哪边有问题，哪边没问题，知道吗？